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为大家介绍一本极具深度和讽刺意味的小说《我不是潘金莲》。这本书的作者是中国当代著名作家刘震云，他以独特的幽默感和对社会现实的深刻洞察力而闻名。刘震云的作品常常通过小人物的命运折射出社会的荒诞与真实。而我不是潘金莲正是这样一部充满讽刺与反思的力作。我不是潘金莲不仅仅是一个关于农村妇女李雪莲的故事，它更是一面镜子，映射出我们社会中普遍存在的官僚主义、信任危机以及个体在庞大体制面前的无力感。通过李雪莲的遭遇，刘震云向我们提出了一个深刻的问题：在追求真相的过程中，我们是否也在无意中制造了更多的荒诞？想象一下，一个普通的农村妇女，为了证明我不是潘金莲，竟然花了20年的时间打官司，甚至惊动了中央领导。这个故事听起来似乎有些荒谬，但正是这种荒谬，让我们不得不反思，我们是否在某些时候也像李雪莲一样，为了一个看似简单的问题，陷入了无尽的循环和困境。1. 故事梗概与主题。我不是潘金莲讲述了一个名叫李雪莲的农村妇女，为了纠正一句话我不是潘金莲，开始了长达20年的上访之路。故事从李雪莲的离婚案开始，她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不惜一切代价，甚至放弃了正常的生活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她的行为逐渐演变成了一种偏执，而整个社会也在她的坚持下，暴露出了种种问题。刘震云通过李雪莲的故事，揭示了社会中普遍存在的信任危机和官僚主义。李雪莲的遭遇让我们看到，当个体面对庞大的体制时，往往显得无能为力，而这种无力感，正是由于体制内部的僵化和不透明所导致的。在阅读这本书时，我们可以反思自己在生活中是否也遇到过类似的困境，我们是否也曾因为某些小事而陷入偏执，是否也曾因为体制的不透明而感到无助。通过李雪莲的故事，我们可以学会如何在复杂的社会环境中保持清醒的头脑，如何在追求真相的过程中不被偏执所左右。刘震云在书中写道，李雪莲的故事是一个关于真相与荒诞的故事，也是一个关于个体与体制的故事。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本书的主题。通过李雪莲的经历，我们可以看到个体在追求真相的过程中，往往会陷入一种荒诞的境地，而这正是我们社会需要反思的地方。2. 人物分析与心理描写。李雪莲是本书的核心人物，她的性格复杂而多面，她既是一个受害者，也是一个施害者。她的偏执和坚持，既是她悲剧命运的根源，也是她对抗不公的方式。刘震云通过细腻的心理描写，揭示了李雪莲内心的矛盾与挣扎。她的偏执并非无缘无故，而是源于对不公的深刻感受和对真相的执着追求。然而，这种追求在现实的压迫下，逐渐演变成了一种偏执，甚至影响了她周围人的生活。在阅读李雪莲的故事时，我们可以尝试理解她的内心世界，思考她的行为背后的动机。这不仅有助于我们更好地理解本书的主题，也能让我们在生活中更加关注他人的感受，避免因为自己的固执而伤害到身边的人。书中有一段描写李雪莲的心理活动，她觉得自己像一只被关在笼子里的鸟，无论怎么挣扎，都无法逃脱。这句话生动地表现了李雪莲的困境和内心的挣扎。通过这样的描写，刘震云让我们更加深入地了解了李雪莲的内心世界，也让我们对她的遭遇产生了更深的同情。3. 社会批判与讽刺。我不是潘金莲不仅是一个关于个人命运的故事，更是一部深刻的社会批判作品。刘震云通过李雪莲的遭遇，讽刺了社会中普遍存在的官僚主义和不公正现象。刘震云在书中通过各种细节，揭示了官僚体制的僵化和不透明。例如，李雪莲在多次上访过程中，遇到了各种推诿和敷衍，这正是现实中许多问题的缩影。通过这样的描写，刘震云批判了体制内部的腐败和不作为。在阅读这些情节时，我们可以反思现实中的类似现象，思考如何通过改革和创新来解决这些问题。这不仅有助于我们更好地理解本书的社会批判意义，也能激发我们对社会问题的关注和思考。书中有一段描写李雪莲上访的过程，她跑了无数个部门，见了无数个领导，结果都是一样的，没人愿意真正解决问题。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官僚体制的弊端。通过这样的描写，刘震云让我们看到了体制内部的种种问题，也让我们对李雪莲的遭遇产生了更深的共鸣。4. 幽默与讽刺的艺术。刘震云的作品以其独特的幽默感和讽刺艺术而著称，我不是潘金莲也不例外。书中充满了各种幽默元素和讽刺手法，使得整个故事既引人入胜，又发人深省。刘震云通过幽默和讽刺，揭示了社会的荒诞和个体的无奈。他的幽默并非简单的搞笑，而是带有深刻的社会批判意义。通过这种手法，他让读者在笑声中反思现实，在讽刺中看到真相。在阅读这些幽默和讽刺的段落时，我们可以尝试理解作者的意图，
思考其中的深层含义。这不仅有助于我们更好地欣赏本书的艺术价值，也能让我们在生活中更加关注幽默和讽刺的力量，用它们来揭示和批判社会问题。书中有一段描写李雪莲的遭遇，她觉得自己像一只被耍的猴子，无论怎么努力都逃不出别人的手掌心。这句话通过幽默的方式揭示了李雪莲的困境和无奈。通过这样的描写，刘震云让我们在笑声中看到了现实的残酷，也让我们对李雪莲的遭遇产生了更深的同情。通过我不是潘金莲，刘震云向我们展示了一个普通农村妇女的悲剧命运，同时也深刻地批判了社会中普遍存在的官僚主义和不公正现象。这本书不仅是一个关于个人命运的故事，更是一部充满社会批判和讽刺意味的作品。我强烈推荐大家阅读《我不是潘金莲》。这本书不仅能让我们看到社会的真实面貌，也能激发我们对自身行为的反思。希望大家在阅读之后，能够更加关注社会问题，思考如何通过自己的努力，为社会的进步贡献一份力量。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我们常常被各种琐事和压力所困扰。然而，我不是潘金莲提醒我们，在追求真相和正义的过程中，我们不能被偏执和冷漠所左右。让我们以李雪莲为镜，反思自己的行为，关注社会问题，用我们的智慧和勇气，去创造一个更加公正和美好的未来。亲爱的读者们，书籍是人类进步的阶梯，而我不是潘金莲正是这样一本能够启迪心灵、激发思考的好书。希望大家能够抽出时间，认真阅读这本书，从中汲取智慧和力量。无论我们身处何地，无论我们面对怎样的困境，都要记住，真相和正义永远值得我们为之奋斗。谢谢大家的聆听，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，也希望我不是潘金莲能给你们带来深刻的启示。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长，在思考中进步。谢谢。